金钱树不是树，养好它只需要做对一个事情。大家好，我是佛山二花匠。今天早上在垃圾桶的边上捡到了一盆金钱树，刚好前段时间呢，就有朋友反映给我说，他家的金钱树不好养。其实怎样才能养好一盆金钱树呢？其实我们想要养好金钱树，大家一定要清楚，金钱树它不是树，它是一棵草，所以养金钱树不能以树的方式来养，一定要以草的方式来养殖。不要看这个家伙呢，那么粗的一个树干，就以为这个是一棵树哈，因为金钱树它是玻璃根的一个草，而且呢，这个家伙您知道它的原产地是哪里吗？它是原产地是在非洲，而非洲是什么情况？非洲呢比较干旱，然后呢水分不是很多，所以大部分的那个非洲的植物呢都拥有很多很好的保水能力。但是非洲的植物呢保水能力强了，自然呢它对于内涝的问题呢它就不强了。什么是内涝？就是土壤里面含水量太多了。所以大部分养金钱树能把金钱树养死的大部分的原因呢，就是那个浇水浇错了水而导致的。你看这样子放在户外连续的下雨，像我这样子了，还把它放在这个盆，还放在一个水窝里面，结果呢就会导致整个盆土呢长时间的湿润。而我们养金钱树呢，尽量就把它养在一个通风的阴凉的然后水比较少的地方。而养金钱树呢，除非您觉得摸它的叶子薄薄的一片，而且呢摸上去已经没有水润的感觉，我们才需要浇水。一般情况咱们在家里养金钱树呢，3个月浇一次水是正常的事情，但很多朋友呢1个星期浇一次，甚至有些朋友呢每天都浇水，那么其实这样的金钱树是肯定会跟你说拜拜的。另外一个事情，就网上经常有人说金钱树呢是怕晒太阳，但是不是的哈，我告诉大家，原产地是非洲的植物，它是非常喜阳的一个植物，所以您是可以把它放在太阳底下晒的，只要不是太暴晒，比如夏季最高温那几天温度很高，阳光也很猛烈，太阳那个手放在太阳底下甚至有灼烧感的那种情况下，我们才需要考虑这个金钱树进行避开阳光的照射。但正常来说呢，金钱树我们养殖的时候呢是不需要避开阳光直射的。那么这一根据这个金钱树的这个特性，我们养这个金钱树我们该怎么处理呢？首先我们需要准备一个啥？准备一些砖块，在家里比较干燥的位置铺上2个砖块，为的就是让它避开那个水分，另外呢也能让多余的水分给过滤出来。用这种红砖是最好的，红砖呢它本身保水能力可以，但是呢它又拥有非常好的滤水能力，所以呢用这样子就可以了。然后把整盆的金钱树放在这个上面，最后呢其实是修剪这个烂掉的枝叶，不要在这里拔，就是以为把这个位置给拔断，其实这里有个连接的位置，看到没有，我们只需要这里轻轻的一掰，自然的把能把烂掉的位置给去除掉。去除这个烂掉的位置之后呢，它会很快的干燥然后重新生长。记住一个事情，管好你的手，少浇水。在收拾去除这些枯萎的叶子的时候，我就发现呢，这棵金钱树上面呢已经撒了很多很多这个缓释肥，所以呢，像这样子情况下呢，我们基本上是半年之内呢都不需要给这个金钱树进行任何的施肥了。能把家里的金钱树养死呢，一般情况呢就2种原因，第一个呢就是过度的浇水，3个月不浇水呢金钱树不会死，但是每一天浇水呢金钱树肯定死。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把金钱树养在避光的位置，甚至养在家里没有阳光的位置是错误的，因为金钱树是这个非洲的植物，它就非常喜阳，阳光充足它才能长得很旺。所以呢，我们养金钱树只需要做对2个事情，第一，管好你的手，不要浇水，第二，让它自由的呼吸外面的空气。如果您用那些高脚盆种植，我建议大家，比如一些圆形的很高的盆种植，很多金钱树都是这样子，是不是？那么记住，
把它换成一个陶瓷盆或者是那个比较矮的然后花盆。另外呢，如果有条件，您可以在花盆里面插上一些筷子，通方便它的水分那个能快速的传输出来。实在不行呢，用根棍子在花盆里面多打几个洞就可以了。不要害怕伤及金钱树的根系，因为金钱树呢其实根系还是蛮发达的，它只是玻璃根，所以呢在花盆里面多插几个洞能方便它的水分自由的出入，这样的金钱树才能长得更加的旺盛。另外有条件呢，像我一样把金钱树放在家里的这个转弯的位置，像东南面这个位置放在这里，您都知道了金钱树是比较多水的，这样子呢也比较旺财。好了，今天啰嗦到这里，我是佛山阿夸，下个时间再讲，拜拜。